男嘉宾宋先生35岁，来自山东个体。女嘉宾孙女士26岁，来自山东销售。来，有请，有请两位，有请。欢迎两位哈，干嘛拿一束花来呀？是这样，主持人，就是我们两个认识3年了，前段时间向他求婚，啊，他拒绝了我，想借助这次机会再次向他求婚。拿花再求婚是这意思吗？那这花儿徐总拿着吧，啊。哎，求婚没同意哈？没有，因为我感觉他根本就不具备结婚的条件。是你们的情感还没到要结婚的时候，还是说，为了要结婚而准备的一系列的东西他还没准备好？就是基本条件都没有。您指的基本条件是？就是房啊，我可以嫁个经济条件不是特别好的也行，但是必须得有房。不是，可以没车，有房的经济条件就挺好的。没有想让他就是全款买套房子或者买多好的，就是交个首付就可以啊，我们两个一起就是还贷款。是这样，主持人，现在就从去年开始，我这边是刚开始创业，之前所有的积蓄全部投在了我现在做的这个事业上。现在买房确实有些困难，我对象他就一直想让我家长去出一些钱，但是坦白说，我今年已经35岁了，真的不想让家里再为我付出了。那你打算怎么解决这问题呢？我是希望通过我们两个人的共同努力去建设好我们美好家园。可是他现在都已经35岁了，如果通过我俩的努力，我还不知道要等到什么时候。我现在已经跟他在一块2-3年了，也没有就是攒下多少钱，根本就不可能靠我俩的努力。事在人为嘛，只要我们踏实肯干，但是肯定能够实现的。你家现在也不是交不起首付，你父母帮那个自己儿子买个房交个首付是很正常的事儿。可是你就是不让我跟你父母提，我觉得如果我跟他们提的话，我觉得他们是有准备的，这个首付我觉得他们应该能付得起。我是这样想的，就是说我们可以就是先让他父母帮忙先把这个首付交上，以后我们挣了钱就是再还给他父母，不是一样的？那真正的爱情必须有房吗？那您是嫁给房子还是嫁给我呢？那我也没想让你有多好的房子，买多贵的呀。所以这里面我也不是说不给你买房，只不过是现在碍于现在的现实情况，咱们现在暂时先租房住。那也不能租房结婚啊。把这个问题挂在这儿好不好？不能因为一套房子咱们就争执不下去了，对吧？谢谢主持人。除了这个房子之外还有别的因素吗，姑娘？除了房子以外，我觉得我俩生活当中也好像不在一个频道上。比如说？比如说在生活中他特别没情趣，因为我是一个女孩子嘛，我俩晚上一起去逛个夜市啊什么的，女孩子都喜欢那种毛绒玩具啊娃娃什么的，我也喜欢就是那种就是现在很流行的小猪佩奇啊什么的，就想买一个那种放在床头啊或者怎么样。然后他每回都拉着我走，他拉着我走就算了，非得说我幼稚，说我一顿。不是不给你买，家里现在玩具已经很多了。家里好多也不是那个，家里好多都是娃娃机上我抓的，而且我每回抓那种就是娃娃机，他每回都不让我抓，也是嫌我幼稚。这也不是主要原因，主持人，就是现在我创业嘛，有时候确实是时间比较紧张，太浪费时间，我感觉。所以其实矛盾的焦点并不在于这个人有没有情趣，而是在于男生没有心境好好的陪女生逛街。确实现在女生可能倒回头想，本来时间就少了，为什么还不能在逛街的时候满足我的一些需求，是这意思吧？我觉得他就是没情趣，跟时间根本都没关系。我就买一个那种艺术花瓶，确实比那种玻璃瓶贵，然后他就说随便拿个瓶子插下来就行了。我就觉得我本来是想给他一个惊喜，我觉得他会特别感激我啊，怎么样？在我内心里我是非常感激他的，但是你也知道，就那时候咱非常困难，那就300多块钱，就是那种艺术花瓶，然后他又觉得那个花瓶不值那个钱。我觉得人家值的是那个美感，我想拍一个那种情侣写真，挂在墙上一个那种大照片，然后他每天醒过来就能看见我，多么温馨的事儿啊！我觉得是一件。是。他就说你手机拍一个得了，你干啥费这个钱呀？当时是跟他开的玩笑的话，但是那时候确实是工作很忙，压力也很大，我保证。我肯定会跟你拍起来的，最关键是没时间是吧？现在确实是时间很紧，因为现在是刚成立公司不久。那别急着结婚呢，毕竟我家老人已经很就是年龄比较大了嘛。不是，我这事儿多冲突啊！你们干嘛弄得这么拧巴呢？你说你要创业没时间对吧？陪人家出去没时间，对不对？买个东西压力大，那就先别结婚吗？他就是太抠，我就是觉得他太实际了。那些东西如果就是按他说的是表面的东西啊，那我买衣服买化妆品这个都是实用的吧，那哪个女孩子不想多买点衣服然后
换换口红啊什么的，我感觉就很正常。然后他就不让买，第一年的时候，他跟我在一块儿第一年的时候，他一下给我买了十几件衣服。那时候我觉得他好大方，我觉得他可好了。然后买完之后，我每回再买的时候，他就说，你有穿着的，你为什么要买啊？你穿着不就是给我看的吗？你化妆不就是给我看的吗？现在家里的化妆品和衣服还少吗？那我这条牛仔裤我穿了三年多了，我不还是穿着？那女生能跟男生一样吗？那不是不给你买，我不是现在创业阶段确实是经济条件有限，适当的节俭一些不行不？那你对你的朋友都很大方，你们出去喝酒啊什么的，你们唱歌什么的，那酒那么贵，那你们怎么舍得花那个钱呢？我和我朋友就不行，你不光对我抠，你对我朋友还抠。我朋友就是第一回就是跟我们一起吃饭，我觉得他第一回请我朋友吃饭，他最起码大气一点，一共四个人，然后他给点仨菜。不，那得分什么菜，你知道吗，姑娘？点了一个酸菜一个水煮肉片，一个京酱肉丝，最后我们吃完的时候，是不是还剩将近一半？是剩下不假，但是我觉得你得过得去那个面儿吧。四个人平均一人一个菜，这总行吧？你不是喜欢吃肉吗？我不最后都给你点的肉菜吗？那我朋友最后是不是没吃上？是不是还剩下一半？那你也不能根据人家饭量来啊！你请人吃饭，你根据人家饭量来。人家要是俩人吃一个馒头，你就给人点一个馒头，不给人点菜，就那样就完了吗？你说你们朋友已经是很多年的朋友了，不是说是刚认识的朋友。对，然后他还怪我朋友。那如果他真正把你当成朋友的话，我相信他也绝对不会说因为请你是三个菜还是四个菜。别较劲了，听着就完了嘛。你就说我应该怎么办嘛？以后菜你来点不就完了吗？较那劲呢？我问一句啊。这个不让买衣服啊，或者抠啊，你们俩现在钱是合在一起的吗？不是。那他不让你买衣服，是他不给你买衣服，还是限制你花你自己的钱？他也不给我买，也不让我买，就是每回都会教育我，就是给我上政治课。不是说完全限制，只不过有些东西确实没有太大的意义，我们何必去买呢？就特别是现在这种关键时刻，我们也该节省的就节省一下。他就给我1000块钱，然后那1000块给我了，还得问我怎么花，是我自己的钱，他也得问我每天都干啥了。明白了，明白了。谁在创业？我在创业。不是你们俩哈？是我自己。那你就管好你自己的事儿嘛，你不能老拿创业来跟这姑娘说事儿，而且关系不也没定吗？咱慢慢调整，对你好吗？这哥们儿刚开始在一块儿的时候还挺好，现在我觉得不好了。我觉得就是今年五一的时候我生病了，输液输了三天，那三天他根本就没陪过我。我当时我就觉得特别凄凉，我就觉得我这有家属的跟没有的似的，就这男朋友跟没有一样。那我这边谈着客户，我分身乏术，那你感冒的时候我也不也发信息关心吗？给你打电话了。他总是用创业当借口，但是他我觉得他内心他就借口，这也是事实啊。我再问问啊，这个谈了几年了？两年多，快三年。这个给你说的已经基本到一无是处了，干嘛还将就着呀？也不是一无是处，真到了关键时刻吧，他还就是真挺让我感动。你们俩还经历过关键时刻呢？对，就有一回骑那电动车，就是晚上，当时就为了省个打车费撞马路牙子上，然后我俩就摔出去了，然后脸呀、身上都出血了，但是他在我前头，就是他磕的比我严重一些，当时就去医院了，半夜嘛，护士就只剩下一个了，然后他当时就说了，先给我消毒，那医生都说他了，你看你都脸上都什么样了，还先给他消毒，然后那件事我就觉得关键时刻他还是挺靠谱的，然后我从刚开始选择他，我也觉得他这个人挺善良，然后人品还挺好的然后就值得依靠，我才跟他在一起的。哎，你怎么看呢？就出现这个局面到底是因为什么呢？真的就是这个姑娘跟你闹那套房子吗？刚才通过这样一说，我也大体了解她心里想的一些问题，可能现在确实是陪她的时间少了一些，她会产生一些抱怨，我愿意改。她就要时间嘛，你创业就是没时间嘛，你愿意为她放弃创业吗？假如说他现在面临生死，我愿意用我的生命去换取他的生命。他现在要的是你啊，不是你创业的那个事业啊。你会，如果他坚持的话，我也可以放弃。好了，老师们看看怎么办吧，一起进入新阳美容 APP 丘比特问卷。这花儿贵吗？不是很贵。不是太贵哈，你看到了关键时刻还是舍得花钱的吗？对吧？大家老说不能用金钱来衡量一个人是否爱你，但是呢，你为一个人花钱的态度一定可以代表你是否爱他。
但是现在你的脑子里面方方面面想的都是可能计算那个一分一毫花的是不是值得。所以从这样来看，你们两个人大体的消费观是不同的。300多块钱的一个花瓶儿，在他眼里是一种艺术品，可以陶冶你的情操，但是在你眼里可能这300块钱是你几天的生活费，所以你们会因为这些问题产生分歧。这就是你们两个人目前最大的矛盾，消费观的不同。你要求他理解你创业，要求他陪着你一起吃苦，你为什么不能理解他呢？你永远认为自己是对的，永远要让对方向你低头，这就是你自私的一方面。嗯，更严重的问题，你说陪他浪费时间，这句话太刺耳了。他是你的累赘吗？为什么陪他就是在浪费时间呢？他不应该在你生命当中占着非常重要的地位吗？难道他和你的创业相比起来，他就是浪费时间？是我口误了，倒是。这个不是口误，这个是你心底的一个声音。所以我觉得接下来你要考虑的是，即使在创业的过程当中，他是否同样在你生命当中占有很重要的地位。如果是的话，就请你挪出相应的时间去对待他。好的，老师，谢谢你。对于女生，我想说的一点就是，你说让他跟他的父母去开口说这套房子，说父母一定会有所准备的。我跟你说一个事实，有很多的父母就算没有准备这个首付，只要孩子们开了口，他们就算从牙缝里面挤，也会把这个首付挤出来的。你的想当然是你的想象，不要把所有以后的人生的压力或者说负担都压在父母的身上，没有义务，好吧？好，好，谢谢二位。好，谢谢沙达老师，谢谢老师。来，曲总。男孩，我问你一个问题，你能够为你的女朋友放弃你的创业吗？说实话，内心里真不情愿，但如果她真的坚持的话，我可以。如果你说的是真话的话，我劝你趁早放弃这个事业，因为你根本对这份事业就没有用心。我不相信你真心做一份事业，你能这么轻易的就放弃。这份事业可能你觉得不适合你，可能你根本就没有相信自己能力，顶多就是敷衍对他的不关心的一种借口而已。因为真正用心去创业的人，不可能这么轻易的去放弃。也就是说，摆在你面前的问题并不是说女朋友和事业二选一的这个选择，你应该做好创业的同时照顾到女朋友。所以你先想，不要过快地做出决定，过快做出决定都是不理智或者不成熟的。先不要去求婚，一束花解决不了这个问题，要的是你的心，明白吗？做好当下，多关心她，尊重她，理解她，欣赏她。这束花我希望你能送出去，但千万别说你要嫁给我，因为你只有现在让他觉得当下是有信心的，能感受到你对他的好的话，未来一定是没问题的，而你的事业会为你们未来加分的。就这样，好，好，谢谢曲总。爱情。
事实上你们之间最大的问题是你歧视他，你觉得他没本事，你觉得他干的任何事情都是一些幼稚的事情，胸无大志，整天就知道夹娃娃。有些小习惯确实是和我的一些价值不太一样。所以你们之间真正的问题是你歧视他，但最可怕的是女生说没关系，只要你陪我，你歧视我，我也愿意接受，这就是问题。接下来进入那几天喝古方红糖真情六十秒。
来，请关门。欢迎大家登录优酷网、腾讯视频、搜狐视频、爱奇艺、乐视视频、PPTV 聚力收看节目的完整视频。来看看这一对自己的选择，请开门。抱一抱，就当作从。